另外，清迈电子厂区呢，在20号清晨发生了这个男实习生坠楼事件之后呢，股价连跌两天。总经理特别赶回台湾危机处理，召开记者会。他说，奇美跟这个鸿海旗下的群创呢，虽然合并，但是彼此是独立经营，互不相关。至于外界一直把这个奇美员工的坠楼比喻是富士康第十三跳，他非常无奈，说这个说法对于鸿海跟对于奇美都非常不公平。